路的提示，潘金英。路弯弯曲曲，我们的身子却要停直。路凹凸不平，我们的步伐却要踏实。路千条万条，条条大道通罗马。跌倒爬起来，满途荆棘变鲜花。路告诉我们，人力能胜天，人的力量在创造中显现。路启示我们更大的信念，好克服未来更多的挑战。我们的落脚地在何方？永远在前面，在前面。